美女，你的电话我不给，我又不认识你。不是那个 QQ 微信都没有。你他妈我不给你就骂人是吧？你他妈的电话被人偷走了。你他妈的你们早说呀、啊、你那我说你他妈也不听啊。傻娘们。七夕情人节啊，有情人的千万别给我点赞。一江春水向东流，你还没有男朋友，问情能有几多愁。咻咻咻咻咻，短，陈翔6:30。